吃干嘛？吃饼啊，吃鸡蛋灌米啊。我想要钟哥请我吃一个。那你得跟钟哥说呀，钟哥这我一出摊，他也不来播间了呀，也不来直播间了呀。在哪儿？在武汉桥口。在武汉桥口紫润小学对面五谷鱼粉门口，胖胖。小管理又不搭理我，我去干啥？哎呦喂，醋了。这话怎么酸溜溜的呢？比心。对，湖北的云南小哥哥，咱们是湖北的。对，古田二路紫润小学对面啊，五谷鱼粉门口。老板做什么的？怎么就爱听大家叫我一声老板呢？来，咱们是做这个鸡蛋灌饼的啊，鸡蛋灌饼还有芝士玉米啊，还有芝士玉米。前段时间呢，还有那个新品呢，就是那个热狗，还有那个热狗，叫我七老板就好了。昨天倒妹就在你们后面偷看，她可没发现啊，她可没发现。预制鸡蛋灌饼，鸡蛋灌饼现做的，怎么还能预制呢？这摆摊还有预制菜呀，朋友们，摆摊还能预制啊？都现场给你制作呢。朋友们，咱们点赞啊，点赞哈，动发财的小手手，把赞点起来呢。看看今天的第一个咱们的灌饼是哪个有缘人呢？会不会是军哥呢？感谢杨仔的关注啊，谢谢乐观的小心心，谢谢军哥的小心心。好香啊，好香啊！我的锅的上面都是很香的。一股淡淡的黄油和芝士香，谢谢军哥的大皮皮，还没开张呢。相约酒吧4点半出的摊然后到这会儿还没开张，但是我一点不灰心哦，一点不灰心。感谢军哥，谢谢棒棒糖，谢谢皮皮，会是倒妹呀？那等你等到5点40了，不会吧？还有你要我在这站40-50分钟啊？还早，对，还早，6点到8点才是高峰期。但是我给大家说吧，因为我呢就是最后面不是有2个学校嘛，来给大家看一看。这个后面是2个学校哈，一个小学，一个中学。一般的话来说，就是5点钟会有之前没放寒假的时候会有一波高峰期，就是学生会有一波做一波学生的生意，然后再到一个6点半7点多钟的时候再做一波下班的生意。但最近可能是放寒假了哈，就没有学生的生意了，所以说这会儿就一直等着呢。那我们把